大家好，本期内容我们来到直升机科技博物馆，来看一看各个不同年代、不同样式的直升机。不少军迷朋友们都知道，米是苏联直升机的专用代号，取自于专门研制直升机的苏联米里设计局的首字母。米4直升机是上个世纪50年代初米里设计局开始研制的早期代表产品。相比米4直升机，中国直5直升机在保留该款机体结构以及主要作战性能的基础上做了一些改进。米4原来的钢梁木结构旋翼也被更换为全金属旋翼，并且从基本型又衍生出了客运型、水上救护型等多种型号。1963年9月30日，第一批直5样机装备部队后频频亮相，成为当时中国空军的主力直升机型。当年西方国家也给米4直升机取了一个代号，名叫猎狗。但这只猎狗并不简单，它的个头不大，但用途广泛，既能运人又能拉货，稍加改装还能当作侦察机，装上机枪小口径航炮，就可以担负武装直升机的任务。不过米4直升机如今已经全部退役，平常只有在军事博物馆里才能见到。米4直升机的驾驶舱内基本上都是机械式操作装置，飞行姿态的控制也主要依靠仪表，不少设施也已经被拆除。在苏联时期，与米里设计局齐名的还有卡莫夫设计局，它的代表产品是共轴双旋翼反桨直升机。通俗的说，就是直升机安装了上下2套旋翼桨叶，围绕同一个轴心一正一反的旋转。军迷们熟悉的卡26、卡50直升机都是这种造型。镜头前的这架卡26直升机外号名称叫恶棍，它名字虽然不太好听，但这款直升机却很实用。卡26是在上世纪70年代投入使用，它适用于多种用途，如喷洒农药和施肥等，被军迷们戏称为直升机里的拖拉机、会飞的拖拉机等等。这架直升机外形上最大的特点就是这个上下双旋，这种设计叫共轴反桨式，上下的桨翼是互相反转的。直到现在，卡26仍然活跃在许多国家和地区，充当着空中撞劳力的角色。接下来，咱们再去看一看直升机科技馆的镇馆之宝，它就是传说中的空中香蕉。这架飞行香蕉学名是 H-21直升机，是上世纪50年代美国生产的一款串联旋翼直升机。这种带弧度的机体身躯在直升机中是非常少见的。这个飞机的外形很有特色，它感觉好像是一根真的香蕉。那为什么要它的机身状设计成这样一个弯曲的形状呢？主要是为了防止2个桨叶不互相碰撞。那么接下来要看的这架直升机是一款谈论现代直升机时绕不开的机型。这辆直升机叫 BO-105，它可以称作是现代直升机的鼻祖。它的很多技术是在现代直升机上第一次使用，比如说它的减摆器、变速拉杆等等，都是在直升机上的第一次使用。BO-105是德国研制的一款多用途武装直升机，它率先采用了4片玻璃纤维制的桨翼，以确保直升机的高速飞行以及良好的机动性。在上世纪80年代， BO-105曾经特意抵达北京进行专场飞行表演，引发了中国航空界的高度关注。看了几款旧型直升机后，咱们再来看看新型的直升机。这些直升机没有驾驶室，也没窗户，一看就知道是无人直升机。这是中国自主研发的一款叫小青龙的无人直升机，它从造型上来看也像一条龙。目前它的起飞重量达到了接近500公斤，在中国无人直升机里面还算是比较大的一款。作为完全自主国产的无人直升机，小青龙安全系数高，可以做到察打一体，应用到作战场景，同时也可以广泛应用到农业等多领域。那么以上就是本期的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